赵全章还是没能逃过一劫，被叶星城杀了个回马枪，他想要同归于尽，最终也没有成功。叶星城非常得意，跑去病房里向方家树邀功请赏，却遭到了情绪失控的陶玉林一顿暴打。虽然当时被方家树掩饰了过去，但事后叶星城回想起来，马上察觉到不对劲，所以他故意提出要为黑田光夫安排欢送仪式，让方家树携全家参加，还让陶玉林和赵乐言上台表演节目，其实就是为了试探，他想看看两人的反应，方家树可以滴水不漏，陶玉林和赵乐言却没有这个水平。就这样，一场欢送仪式忽然变成了表彰大会，黑田光夫在台上大力表彰了方家树在抓捕杀害赵全章行动中的表现，这突如其来的变化让方家树满脸僵硬，也让陶玉林和赵乐言情绪失控。当所有人都满脸堆笑看着领奖的方家树的时候，只有陶玉林挪开了目光，将赵乐言紧紧搂在怀里，而赵乐言则埋低脑袋咬牙切齿。当所有人都响应黑田光夫的发言起身为方家树热烈鼓掌的时候，只有陶玉林和赵乐言坐着不动，仿佛方家树是和他们毫不相干的存在，这样的反应几乎就是自曝身份。这场试探是叶星城布的局，他的注意力自然一直都在陶玉林和赵乐言的身上，然而有趣的是，如此明显的古怪他却仿佛没有看到一样，最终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，这显然是不合理的。唯一合理的解释就是叶星城看出了异常，但是假装看不到，而能让他这么做的只有一个人，那就是苏雅露。在这场欢送仪式上，苏雅露的反应同样是古怪的，她看向台上赵乐言的时候眼神里充满了怜悯。银狐告诉苏雅露，重庆已经确认方家树就是杜鹃，要求她密切监视，如果发现异常直接行动。银狐的话自然是假的，如果重庆方面真的确认，那命令应该是直接动手而不是密切监视。但命令虽然是假的，却说明重庆方面也开始怀疑方家树，只是还没有证据。当76号和军统都怀疑方家树是杜鹃的时候，那么他很可能真的就是，这点敏感度苏雅露还是有的。苏雅露没有服从命令，他选择杀死银狐，他很清楚这是瞒不过军统的，但是不重要，因为他手上握着两张牌，一张是76号新主任叶星城，而另外一张则是情报处新处长方家树，军统只会无视银狐，和他继续合作。苏雅露需要确认方家树的身份，所以没有阻止叶星城的试探，但是阻止了叶星城揭穿，或者说更深入去调查，因为没有必要去拆穿，方家树变成杜鹃，对现在的他们没有好处。苏雅露要的是控制76号，方家树变成杜鹃，并不能让已经是主任的叶星城更上一层楼，但是却可能牵连到自己。留着方家树，在未来某个时候，或许能派上意料之外的作用。当然，苏雅露的算计还不止于此。故事的最后，陶玉玲瞒着方家树，带着两个孩子离开，之后又一个人回来，接替老赵成为方家树的联络人。这个事情看起来简单，其实背后很多事情值得揣摩。首先，陶玉玲绝对没有转移安置两个孩子的能力，这个事情背后必然有胡大姐的帮忙，而瞒着方家树多半也是胡大姐的意思。胡大姐这么做显然是对方家树起了疑心，而这也代表组织的态度。胡大姐做事情非常的细致，赵乐言近乎挂脸的情绪，还有陶玉玲一直紧皱的眉头，哪里瞒得过他的眼睛？既然瞒不过他，自然也瞒不过76号里的一些人，但这些人却没有动方家树。再联系到他和苏雅露的关系，他不得不怀疑方家树的信仰是否依旧坚定且纯洁。让陶玉玲成为方家树的新联络人，与其说是帮助方家树，不如说是组织上要监视方家树，陶玉玲和76号不共戴天，没有人比他更合适。这样的发展是苏雅露希望看到的，他终究还是希望能把方家树拉拢过去，真正成为同志。方家树什么都明白，所以才会在昏暗的房间中枯坐，不断重复严守秘密，服从纪律，
牺牲个人，努力革命，永不背叛。他需要让自己动摇的内心重新坚定，这是前行者的宿命，也是他的宿命。